还有，在这个视频里，我会教你怎么重置三星 LS34 Galaxy 显示器的设置。首先，你得去按三星标志下面的 D-pad 键，按下中间的 D-pad 键，然后按好箭头键选择菜单，再按中间的 D-pad 键确认。之后用上下箭头键，在侧边栏里导航，选择支持 Support 部分。选中支持 Support 部分后，你需要往下导航到全部重置，然后按中间的 D-pad 键，选择是再等显示器重启。显示器重启后，所有设置都会恢复到默认值。就这样，感谢你观看本视频。如果这个视频帮到你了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给我们点赞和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。